着去看我如何出魔斩妖，各种螺旋走位教你如何反招。Listen and gentlemen， 大家跟我一起来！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喝的那个恰恰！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喝的那个恰。个小花裙，去照照镜子看美不美，看看美不美，美不美？哦，美，真美，美不美呀？哎呦，真美，美不美？美疯了是呀！姐姐，我要跟你说个事儿。别跟我说话，你嘴好臭啊！妈妈，姐姐说我嘴臭。我找窦才医生问问。妈妈，这是窦才医生的微信。窦才医生是专业的宠物医生，宠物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免费咨询，不收取任何费用，大家赶紧添加吧。